哇，过程太繁琐，只爱看结果。各位董事长，这种话你听着上不上火？合着我平时吹的牛你们都没听见，怪不得你们没学到我打牌的经验。只要我不在，你就会上别个的当，受别个的骗。听我的话，菜咱就多练。听我这口气，各位应该也懂了。这一场我打了第几呀？1打3，那我基本上是烂的飞起，那有点不习惯了，好久没有这种 feel 了。所以我今天在说话的声音稍微大了一点，你们应该没意见噻？没有。其实这才是正常情况，是吧？我不打第一，谁打第一？但是这个过程中呢，我们依旧还有很多遗憾啊。我们先看第一把牌，这把牌有遗憾啊，非常的遗憾。那牌举起来真的是猪了，有张将你们可能不知道，对于我来说是什么概念啊？基本上不知道怎么出，轻轻松松我们就快进决赛圈了啊！11张了，那也蛮离谱了。火车毕竟还没转弯，现在我们要考虑的事情又不是听牌怎么办了，是这个牌能搞多大？你们也知道啊，以我的尿性，我一般是能搞多大就搞多大啊，主要是看你的对手要搞多大，一直搞到完全胜利为止。但是我们这么操作呢，总是容易让人诟病啊，说我们是吧？娱乐打法呀哈，兄弟看着像赌博啊，分分钟我就举报你。各位千万不要走这条路啊，小赌怡情啊，大赌养家糊口是不可能的啊，要远离赌博啊，这玩意害人的嘞。你要向我们学习啊，打麻将就是为了快乐，所以我们的出发点跟你们不一样啊，我们的宗旨就是今天有没有搞到你队友的心态，有没有把他打哭啊，有没有恶心到你的朋友。如果你都做不到的话，你可以推荐阿狗，阿狗可以帮你的忙，他们都传我掌管了全国各地的麻将啊，只要看我的视频就搞不赢。先不吹了啊，摸到4喜了啊，但是不能板，各位有知道为什么的吗？太大了啊，怕吓到他们，怕刺激到他们的神经，因为有人已经不自信了，都不知道打哪张了。给你选，给我选，真的假的呀？给我选，各位。还有一卡，啊，你这样，还有一卡。我选那个。我看你们选那个是不好的是吧？真的皮啊！阿雪一都没选到我的对子啊，不然的话我就直接开杠给他们一个惊喜。说实话，这牌玩的有点刺激啊，这个挖机还是头一回见呢。那多多少少有点紧张噻，所以点个炮了，晚上睡不着了。还好虎口脱险，炮师傅他只是想杠啊，没想到啊，他连干都不干了，被我吓退了啊，直接补粘了。我这个打法你们不用学习啊，没必要啊，你们环境没有我这么差的。我是真的，我怕我板了之后他们疯狂出新招，把我的酱油搞掉。对，不说都会打你的。搞半天啊，菜八字让我选的，我都没有啊。那你让我选个锤子啊，害我这个田鸡。怎么摸个4饼啊？哎呀，我受不了了，我操！我操的我的裆都要起火了，我跟你说。不要点，我的靠，2个。啊啊啊啊！我跟你说啊，这批鸽子牌看似是蔡女士接的炮啊，实际上是个炮师傅的问题。成事不足败事有炮啊，这也能把炮传到我手里来。不做大又不做强啊，屁股痒却补一下啊！我反复看了好多遍，但凡换个操作，那都不可能是连张的炮。我跟你说，这种邪门的事我碰了那不止一回了。所以我们现在跟他打牌呢，格外的小心谨慎啊，能不放过他就把他往死里打。鼠辈。我们接着看第2把，这个牌我说实话，稍微有一点点好的太过分了。看了这么多258，我就头痛啊。你说不打将将胡呢又不合适，打将将胡呢又怕打不成，现在真的一根筋了2头堵，没用是吧？还给我，我就知道有用啊，宝贝，高通痛，2万给你。什么意思？听到没有，各位董事长，这没打几张牌了，他就开始叫2万给我了，就怀疑我打将将胡啊！我就打将将胡，你们说这逼话，我听着都烦躁。各位，打麻将本身就应该有气势啊，好男儿本身就应该有血性啊。我天天演得我都烦了啊！我就不信我不演，我搞不成这个将将胡。有点志气一点，他忙的，好不好？整个麻单居然还有人敢嘲笑我没志气啊！不是我吹牛啊，全网找不出第2个比我烂的人，绝对没见过谁打麻将跟玩命一样啊！不是你死就是我活。而且我发现我真的是个摸将小能手啊，那么摸2圈呢，最少要摸1张，一来二去啊，将将胡就快听牌了。他只差1张了，你敢信？我要是赚钱有这个效率就好了，那实在是太快了。关键是还有这么多对子，这个牌不说是10大9稳吧，只能说应该是无人出其右啊。你看，炮师傅搞个8万听牌了。但是啊，这牌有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啊，降碰1的那不行了，我就控制不住我自己啊。我希望你们能理解我，我真的，我这个人是非常克制自己的。但是他这里动牌让我接个奶条，无奈呀。
怎么搞嘛？那直播不可能啊！3万克的降泵啊，这想都不用想啊，必须要搏一搏单车变摩托。妈5万，一个人打酱不可能，他打了9万。你看到没有？菜娃子精神已经不正常了，明明打了5万，他说我打了9万，这两公婆真的配死了，一个炮师傅啊，这2万也敢打，点降泵的炮。但是我就在顷刻之间做出了让你们想不到的决定。等一下，